提醒您，明天汽柴油是要涨价了。台湾中油公司宣布，依照浮动油价机制来计算，明天27号凌晨0点调涨了汽油价格，每公升是0.2元，柴油0.1元。调涨后的价格带您看到，925铅汽油每公升23.6元，955铅25.1元，985铅27.1元，超级柴油21.1元。而台塑化调涨后的油价是925铅汽油每公升23.5元。95铅汽油25元，985铅汽油27.3元，而超级柴油是20.8元。